你知道吗？我们枕头一般都只建议使用2年哦，因为睡在上面，我们其实就会累积很多的皮屑在里面，那这些皮屑就会变成尘螨或者是霉菌的食物，那尘螨呢又会在上面一天打20次便哦，所以里面就累积了各式各样的过敏源。所以当你有过敏性鼻炎或者是气喘，你的过敏源又是尘螨或霉菌的时候，睡在这种枕头上，其实你的疾病很难获得控制哦。另外你也可以测试一下，当你的枕头对折已经没有办法自动回弹的时候呢，也代表它的颈部已经没有任何支撑力哦，也该换咯。这样知道了吗？